8月22号星期日，欢迎收看 TV 七华语新闻。您好，我是周秀阳。您好，我是林思婷，马上带您掌握今天的新闻焦点。我国新冠肺炎再添亡魂，一名医护人员相信是在土耳其感染病毒，成为国内第九名不幸离世的患者。而雪州八达岭寨也和吉隆坡班底谷是确诊病例最多的地区。口罩顶价从80仙调涨到2令吉，引起民怨。国防部高级部长伊斯麦指出，政府已经要求贸销部调低顶价，明天将会决定最新价格。军人陆续到各警区报到，今天起协助警方设路障和巡逻，同时也会在巴沙和超市驻守，协助安排民众分批购物。要为您跟进国内新冠肺炎疫情的最新情况。这波疫情再夺走一条人命，死亡人数至今累计9人。卫生总监拿督诺西山表示，死者是在今天早上宣告不治。他是一名医护人员，今年48岁，隶属于卫生部的男性医护人员，也是我国第890名确诊患者，但是并没有参与前线防疫行列。诺西山表示，死者不久前才从土耳其回国，3月18号确诊染病，他的病情隔天瞬间恶化，需要靠呼吸辅助器，没有想到今早10点半始终敌不过死神召唤而离世，这也是我国短短5天内录得的第9宗死亡个案。卫生总监拿督诺西山今早也公布了国内新冠病毒的疫情热点，雪兰莪八达岭寨也和吉隆坡班底谷是全国确诊病例最多的2个地区。诺西山今天早上在社交媒体发布的数据和图表显示，截至昨天中午12点，八达岭寨也的累计确诊病例多达96宗，是全国之最，班底谷则多达90宗，是病例第二多的地区。雪州乌鲁冷月紧跟其后，有75宗，柔佛新山52宗，森美兰芙蓉42宗，以及吉隆坡弟弟旺沙41宗。东马方面最多病例的地区为沙巴斗湖37宗，其次为沙巴拿督32宗和沙拉越古晋30宗。诺西山昨天指出，雪兰莪是全国最多新冠病毒确诊病例的州属，多达292宗，雪兰莪州也是全国人口最多的州属。贸销部前天才宣布调高口罩顶价，每片从80仙调涨到2令吉，结果引起民怨，连首相丹斯里穆尤丁也喊贵。国防部高级部长拿督斯里伊斯麦指出，政府要求贸销部调低顶价，而明天将会决定最新价格。另外，由于超市和巴沙不断的聚集人潮，违反了行动管制令，政府将安排军警在2个地点负责让民众分批购物。国防部高级部长拿督斯里伊斯麦今天出席部长级特别会议后召开记者会指出，目前还有10%的国人没有遵从行动管制令，而今天中午12点开始，军方将会开始支援警方，包括展开路检行动、巡逻地区、驻守医院和边境关口等等。政府也发现有些地点并没有遵守行管令，包括早市、巴沙和超市，因此军警将在地方执法人员的协助下，在巴沙和超市进行协调。Penguasa Majlis Daerah, Majlis Berbandaran dan sebagainya akan membantu pihak polis dan tentera untuk memastikan supaya mungkin masuk ke dalam mengikut giliran dan sebagainya. Mungkin satu grup masuk untuk membeli dan keluar supaya tidak bertumpu serentak semua sekali. Kerana ini juga akan membahayakan.此外，伊斯麦指出，坊间流传许多有关军方的谣言和假消息，包括声称会出动坦克车进行路检，但这些都是制造恐慌的笑话。他重申，我国没有进入戒严，军方在这次行动中也没有逮捕权。伊斯麦也提到，4000多名志愿警卫队和大马海事执法机构成员也会协助执行行动管制令。另一方面，贸销部日前基于原料价格上涨，宣布三层
城市口罩的顶价调涨超过两倍，但是伊斯麦透露，政府觉得顶价设在两令吉实在太高。Perdana Menteri juga tidak bersetuju dengan harga yang terlalu tinggi tersebut dan besok kita akan berbincang di dalam mesyuarat pagi seperti biasa supaya pihak KBDN HEP melihat semula dari segi harga tersebut dan kalau kita mahu ianya diturunkan, kalau boleh diturunkan lebih banyak lagi, mungkin diturunkan sehingga ke paras yang telah pun ditetapkan peringkat awal lagi. Sebab tidak ada sebab kerana mereka nak menaikkan harga kerana pihak kerajaan telah pun bersetuju untuk menghapuskan duty import untuk pembelian topping muka ini. 与此同时，伊斯麦也提醒国人，目前行动管制令处于劝告的阶段，但未来不排除会采取更严厉的措施。NTV 七综合报道。我国军队今天起协助警方执行行动管制令，这批军人今天上午陆续抵达个别的警区，准备参与任务。沙拉哥沙阿南警区主任巴哈鲁丁表示，沙阿南警察总部迎来31名被分配到当地支援的军人，警方已经进行了简单的汇报，并为他们安排住宿。随着人员增加，当局也会部署更多路障，从原本的9个增加到至少18个。国内军警人员将24小时轮班制执行任务。另外，雪州巴达林在野警区主任聂伊查尼则透露，军人已经在中午12点抵达林市警区总部报到，一行人将分为两组运作，包括管理和后勤，分别负责人事管理、执勤名单、食物供应、床褥、口罩和手套等等。军警联合行动今天正式开跑，武装部队将协助警方执勤，确保在行动管制措施期间，民众减少外出，一同防疫。是的，那更多详情，我们马上就和人在吉隆坡市中心的记者许文杰联系。文杰，请问现场情况如何？是的，主播，军警联合行动今天开跑。那记者现在所在位置呢，就是位于吉隆坡双峰塔附近的这个安邦路。那武装部队成员呢，今早报到之后呢，已经陆续前往各地加入巡逻行列。那根据记者刚刚向在场的警员了解到呢，这一批在这边的这些执勤军警呢，军人是从下午2点开始上岗，一直到晚上8点之后呢，会有另一批人前来接替。而所设立的这个路障呢，将会24小时运作。途经这个路段的这些车辆呢，都必须经过筛检。那刚才其中一名警察呢，也透露，军警联合行动呢，是将在全国展开的，不只是大城市，也包括一些小镇地区。军人是荷枪实弹，气氛是有点严肃的。那目前呢，双峰塔附近这里的军警比例呢，是5:4。也就是5名警察4名军人，当然这方面呢，各个地方都会有所不同的，要依据呢当地的这个人流情况呢，才来能够分配。另外呢，各个的这个旅游重点地区呢，尤其是那些游客喜欢去的一些地方呢，都会有这个旅游警察乘坐摩托车到处去巡逻的。那像这边呢，刚才就有6名旅游警察前来呢，但是他们现在呢已经前往其他地方去巡逻了。那根据现在的这个情况呢，可以看到行动管制措施开跑以来啊，原本闹哄哄的这个吉隆坡市区呢，也变得人烟稀少了。基本上在路上穿行的这些车辆啊，大部分都是电召车啊，或者是这个外卖送餐员、私家车、公共交通，例如巴士。那这个军警进行这个例行筛检呢，就包括会询问民众啊，你是要前往哪里？那如果车上是再有一家大小的话呢，执法人员也会询问，哎，你为何会在一家大小出门？那军警也戴上了这个口罩啊，还有这个手套。休息棚里呢，该记者也有看到，就是有设有这个消毒洗手液，那他们是做足了这个防疫措施的。警队一个丹斯里阿杜哈密呢，昨晚在一场记者会上呢，已经说明警方军方加入执勤，一方面是可以让军方尽早的去熟悉整个运作，毕竟如果国内的这个新冠肺炎疫情的情况不幸恶化的话呢，那双方也就是军人和警方呢，都有经验足够的能力去应付。阿杜哈密也已经警告，如果警方再发现有民众就是违反这个管制令随意外出，而且屡劝不听的话呢，警方不排除会逮捕他们。好的，以上就是记者人在这里掌握到的最新情况，把时间交回给彭磊主播。
是的，谢谢文杰在吉隆坡市中心，我们稍来当地的最新情况。我国第二波新冠肺炎疫情主要感染源来自吉隆坡大城堡清真寺万人集会，但是还是有4000多名的出席者还没有接受检测。政府今天承诺，即使他们是没有证件的移民和难民，政府也不会对他们采取行动，只要求进行检测。不过万人集会主办方却表示，目前没有接受检测筛查的只有500人，因为出席人数只是12500人，并不是16000人。吉隆坡大城堡清真寺万人集会爆发新冠肺炎群聚感染，但是仍有出席者迟迟不肯露面。国防部高级部长拿督斯里伊斯麦今天表示，警方已经鉴定大约9000名出席者的身份，但还有4000多人没有接受检测。他指出，当中有的是没有旅行证件的移民和罗兴亚难民。pendatang asing。Ya, mungkin mereka menyorok kerana tidak ada dokumen perjalanan. Saya nak beritahu, sudah berbincang dengan pihak IGP tadi, bahawa walaupun mereka tiada mempunyai dokumen perjalanan sekalipun, walaupun mereka daripada Rohingya sekalipun, yang penting mereka juga perlu keluar dan tak perlu takut dari segi dokumen perjalanan yang tidak ada pada mereka. Please, datang secara sukarela. Kita bukan nak tangkap mereka, tapi kita nak jaga apa nama kesihatan mereka。一直以来，万人集会被指有16000人出席，但是主办方昨天发文告驳斥，根据2月29号的数据，真正的出席人数只有12500人，包括1600名外籍人士，其余是本地人。文告指出，卫生部在3月19号透露，已经筛查15000名出席者，换言之，目前只剩下500人还没有接受检测。另外，主办方也驳斥有数千名罗兴亚人出席集会的指控，强调官方数据显示，只有大约200名罗兴亚人以及150名缅甸人参与其中。NTV 七综合报道。在全国实行行动管制期间，槟城的亚裔丹巴沙依旧是人潮汹涌。为了阻止群聚，冰岛市政厅昨天只好宣布禁止路边小贩营业。今天往常热闹的巴沙路旁只有3个小贩开档，他们被市政厅执法人员劝告之后自行收摊。槟州总警长拿督沙哈布丁说，虽然亚裔丹巴沙人潮已经减少了70%，但是他依然不满意，希望更少人出来。行动管制进入第5天，槟城警方和冰岛市政厅执法人员一早抵达这几天都人潮汹涌的亚裔丹巴沙，除了确保亚裔丹巴沙路边小贩关闭外，也继续用巡逻车播报有关行动管制令的条规，也现场劝导没有戴口罩以及看似在逛街的市民戴上口罩及买好东西后赶快回家。原本热闹的巴沙路边，今天只有3个小贩开档，他们被市政厅执法员劝告后自行收摊。虽然路边小贩减少了，但是建筑物内的人群依然像往常那般多。执法员多次进入，劝告公众要保持安全距离。宾州总警长拿督沙哈布丁说，今天的情况虽然改善了大约70%，但是还没有达到理想程度。70% lebih baik daripada sebelum ni, walau bagaimanapun masih lagi tidak memenuhi sepenuhnya keperluan PKP lah, iaitu dengan jarak dengan apa nama ni.Social distancing, masa pembayaran, pembelian dan sebagainya lah。亚裔丹区州议员黄顺祥说，由于亚裔丹巴沙地方比较小，无法实行安全距离及限制进入巴沙人数的措施，只能先暂停路边小贩营业。Pasar Aitam ni memang merupakan pasar yang terulung dan lama di Pulau Pinang dan selama ini memang selalu tiap-tiap hari pun keadaan sebegini, bukan hanya masa kritikal seperti ini saja. So dengan harapnya hari ini kita kosongkan gerai-gerai tepi jalan, kita dapat kurangkan lagi pengunjung ke pasar ini dan saya juga mengambil kesempatan ini untuk memberitahu kepada pengunjung jangan panic buying.
memang supply memang cukup。警方也透露，至今并没有对付任何不遵守全国行动管制令的民众，只是规劝他们。另外，警方也澄清，市布朗在野医院确实有病人在检测病毒期间离开，但并非逃走，只是一场误会。NTV 七综合报道。武装部队成员今天起协助警方加入巡逻行列，确保民众遵守行动管制令。本台记者今早前往吉隆坡甲洞某巴沙，发现人潮对比前几天减少了许多。受访民众无论是年轻人或是老人家，都一致认同军警联合行动。另外，记者所到的超级市场也采取了防疫措施，没有佩戴口罩者不得进入，也限制店内最多只能有30名顾客同时购物，避免群聚，降低感染的风险。18号到31号行动管制措施进入第五天，记者现在所在的地方呢，就是吉隆坡甲洞卫星市的露天巴沙一带。根据记者观察呢，今天前来的人呢，大部分都是老人家，而大部分人都有佩戴口罩。民众说，今天前来的人潮啊，比起前几天少了许多。今天比较少，今天为什么？我不懂啊，可能他们听到什么放警队啊，什么啦。哦，所以大家都知道，然后会担心还是什么吗？一定的，这个一定咯。比较近一点了咯。啊，人家你听到这个消息呀、啊，你们要这样做都派军队出来维持秩序，也有点怕了啊。感冒有的买就赶快买回家就算了了。是的，受访民众都认同军警联合执法。军队出来有时弄到人家觉得很敏感。但是呢，我们觉得也是有一点帮忙了。他维持那些人家吃是没有这样哄拥上来买东西，人心惶惶，更怕。觉得 OK 了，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政府已经呼吁大家不要出门，晚上不要出门。就是如果还要出门的话，就你们自己的事。然后呢，军人是负责都维持治安哦。我相信警察也是会维持治安，因为是警察还要保持。所有人的安全啊，就是尽量不要出门了。假消息满天飞，一些说军警行动将非常严厉，甚至会打人。国家安全理事会昨天已经发文告驳斥谣言。有什么好怕、啊？他不是什么的吗？他是来管制你们吗？不是来抓你们吗？管制和抓不同的吗？是吧？安哥，最近很多那种假新闻哦，大家传来传去外，哎，那些啊。哎呀，人不要讲啊，那些是通通是不知道他们叫什么，乱讲。小贩透露，这里大约有300个档口，但今早营业的档口只有20个左右。警方昨天也已经前来劝请他们暂时关闭档口。记者观察到，一些人买菜时尽管有戴口罩，但还是站得有点靠近，这恐怕会增添感染风险。买菜的时候，我们自己就要有。有时候我们看到，我们会跟他讲啦，因为有的老的安迪安哥对这种知识还不够。在巴沙范围的其中一家迷你超市，有佩戴口罩的人才可以进入，而且每次店内只能有30人购物，避免群聚。受访民众都赞赏这个做法，也鼓励大家戴口罩出门。就我们现在在非常时期一定要戴口罩，然后进去，就是说如果你看到一个人没有戴口罩的，你会很怕，对，很怕。谈到口罩，有民众申诉他还是买不到口罩，如果口罩用完了，他就完全不敢出门买菜了。没有，不出来了，不包了。你剩下多少片？剩下只有两片罢了。剩下两片。另外也有人说，巴沙的肉类食品似乎涨价了。会两倍啊，比如什么东西？那个菜啊，薄荷粒啊，本来2块，现在买5块一粒，八小小5块5块，有起一点价啦？有，当然起嘛，我们又没有事做，只要吃，亏大本了。餐厅不能用餐，只能外带。今天前来巴沙和茶餐室外带食物的民众，一些会自备环保袋，值得赞扬。小贩也提醒顾客减少使用塑料袋。有啊，我们有讲啊，有时在他们讲很麻烦，有时要打包几包，要拿几个盖。在这非常时期，民众尽量待在家，医护人员、军警、海关人员、媒体和一些关键领域工作者继续为大众服务。这位伯伯为前线人员加油打气，给了个赞。
那些当然是给个 like 他咯。老话一句，勤洗手，戴口罩，减少外出，避免感染。 NTV 七许文杰采访报道。我国的新冠肺炎确诊和死亡人数不断上升，大批医生被紧急征召到抗疫前线。即将赶赴前线的许一顺医生表示心情忐忑，但是却不会退缩。稍后回来有他的故事。全球疫情大爆发，我国也不例外，确诊和死亡人数不断上升，主要受制新冠肺炎确诊患者的医院人手紧缺，不少来自外地尤其是年轻的医生都被紧急征召到最前线。许一顺就是其中一位，他接受本台记者视频采访时透露，现在的心情非常忐忑，家人也为此忧心忡忡，不过他对自己能够在非常时刻为国家尽一份力感到自豪。他还说，不管怎样都会坚持到底，陪国人度过这个难关。我国新冠肺炎疫情爆发至今，确诊人数直线上升，短短五天内更录得九宗死亡个案，患者激增，医疗资源短缺，医务人员忙得焦头烂额，有人甚至在一线服务期间不幸染病。为了不让这一座前线堡垒倒下，卫生部十万火急调派全国的医生加入战役行列，当中包括不少年轻的白袍战士。几天前收到卫生部通知，说我需要到Hospital Sungai Buloh作为医护人员的第一线时，心里是紧张，也害怕，因为知道这个病毒，是散播性很快的，然后也蛮严重现在，是，但是身为一名医护人员。我觉得在这个时候，这个非常时期，是我们应该为人民、为国家出一份力。29岁的许一顺医生刚刚注册结婚，打算今年的10月举办婚礼。虽然身边的至亲和老师得知消息之后都感到担心和不舍，但始终给予最大的支持，也为他感到骄傲。他们也很紧张。但他们没说不让我去，他们也很支持我说，作为一名医护人员，国家人民需要我们的时候，我们就应该献我们一份力来帮助于他们。责任在肩，使命在心。就在部分国人吐槽行动管制令为生活带来诸多不便之际，这些英雄却逆行出征，希望换取更多人的健康。希望大家都可以在家里，然后就是避免这个病毒的散播，希望大家能遵守，我们一定能挺过去，大家一起加油。在此向坚守岗位的前线人员致敬，国人会做你们最强大的护盾，期待你们平安回家。 NTV 七杨丽莎采访报道。新冠肺炎疫情在我国蔓延开来，保持个人卫生，拥有健康的体魄，加强防疫，可以降低感染风险。而社会上有一群人也必须加入防疫行列，但同时他们也需要援助，那就是街友。目前一些定期上街为街友派送食物的非政府组织，基于行动管制措施，暂时无法派送食物，他们正在和政府单位洽谈，寻找解决方案。而一些私人企业昨天晚上已经伸出援手，让街友在限制令期间不需要挨饿，确保三餐温饱。买不到口罩，口罩再设顶价，三层是80仙变两令吉。行动管制措施不来上班，但是老板一定要给我薪水。政府赶快来协助中小型企业啊，我们不行了。没错，这些或许都是我们关注的问题，无论涉及个人健康或经济，以当前局势来看都是国家重要议题。正当大家都在讨论防疫，有一群人可能也想加入，也想防疫，但或许有心无力。露宿街头，街友一日三餐已是问题，更别谈防疫，他们迫切需要援助，政府和大众必须伸出援手。
我们不能不闻不问，他们暴露在风险中，我们同样也不安全，因为我们共同拥有这个国家，我们共存于这个社会，我们都是人。他们露宿街头，时常在人群中走动，这无疑会加剧感染风险。除了社会福利局，也有一些非政府组织关爱着他们，包括定期到街上派送食物给他们的 Kachara Soup Kitchen 科切拉香气厨。通过社会大众捐赠， Kachara 提供食物和生活必需品，确保街友三餐温饱平安。但行动限制措施启动以来， Kachara 和一些类似的单位都受到特定限制，无法正常营运。如今街友吃什么是 Kachara 行政总监谢国良担心的问题。那么 这几天真的是很无奈啦，也是很难过一下，因为我们没有得再继续我们的那个活动，就是我们相继出的那个活动，还有那个食物银行也是，所以我们就跟这几天就在一直在去想怎样去做一些东西来改变这个问题，或者是暂停派送食物，一方面是因为担心志工暴露在感染风险中，加上政府下令减少外出群聚。无论如何，可查拉这几天陆续和相关政府单位协调，找寻替补方案。昨晚他们成功安排到肯德基赞助食物送给街友，然后透过这个KFC 呢，我们就一起他供应那个食物，这样我们呢就联络透过我们的善心人士去捐助这些 GoGet 他们就好就把他们的摩托车去 KFC 那边载了这些食物呢，这样就去到某些地方，由我们指定他们去的地方去派送这些食物。谢国良说，他们当务之急是需要善心大众提供支援，任何人若有意提供援助，可联系荧幕上的电话号码，可以赞助食物或捐献医药物资，包括口罩。 NTV7 许文杰采访报道。再来扫描一组国内简讯。行动管制令期间，自动提款机 ATM 也有时间限制。国家银行发布的指南列明，全国所有银行的自动提款机只能在清晨7点到晚上10点之间提供服务。这也就是说 ATM 在晚间10点之后到隔天清晨7点之间将不会提供服务。国家银行强调，行动管制令期间，全国所有银行都有足够的现金供应，足以应付需求。大马从伊朗回国的撤侨班机今天清晨平安降落，将79人载回我国。他们当中除了46名大马人和他们的家眷外，还包括了一些新加坡和印尼公民。班机降落在机场后，当局先在机场替他们进行健康检查，之后将他们送往森美兰汝莱的隔离中心进行14天的观察。由于伊朗疫情严重，因此我国决定展开撤侨计划，而这次行动和早前武汉撤侨的程序比照办理。对于有国人批评政府从疫区带回大马人会增加我国的风险，西山木丁则强调，所有大马人都有回国的权利。雪州一家油站商店的员工确诊染病，油站因此关闭进行消毒。显壳石油公司在官网上证实，该公司位于雪州嘉颖的一家油站因为商店员工确诊感染新冠肺炎，目前已经关闭进行消毒。公司促请各界尊重个人隐私，该油站的其他员工也将进行病毒检测，公司也会和卫生部全力配合，保障员工和顾客的安全。上个星期一，有在森美兰芙蓉搭乘长途巴士的旅客请注意，由于有一名乘客疑似染病，因此居林卫生局目前正在紧急寻找和这名人士同一辆巴士的乘客。这辆巴士是3月16号从芙蓉开往双溪大年，车牌号码是 PLQ9689。 再重复一次，3月16号从芙蓉开往双溪大年，车牌号码是 PLQ9689。通告说，这辆巴士沿途停靠沙阿南、怡保、高渊、居林和北海。当局促请搭乘这辆巴士的乘客立刻和当局联系。
行动管制措施来到第五天，这几天你都在做些什么呢？心理咨商师建议大家换个角度看待行动管制令，做一些想做但之前没时间做的事。稍后回来给您相关报道。行动管制措施进入第五天，感谢您配合禁令，尽量留在家中。在这两个星期，一些人觉得闷，仿佛失去了自由，还夸张地形容自己就像在坐牢。心理咨商师江小平认为，大家应该换个角度看待行动管制令，做一些您想做但是之前没时间做的事，哪怕只是放松心情、阅读或是看电影。他建议民众趁这段时间享受天伦之乐，个人方面呢，可以沉淀思绪，重新认识自己，重是生活乐趣。生活不只是工作，城市人忙忙碌碌，上班下班塞在车笼，但这些情况在这两个星期将会暂停一下。18号到31号行动管制令期间，大家尽量待在家中，否则病毒有可能找上你。翻开脸书，不少网友都在分享他们在家做些什么，一些让人啼笑皆非，还有不少人发挥创意制作的图文引起大量转发，不少人都有共鸣，或许这就是所谓的苦中作乐吧。全球多国采取防疫措施，要求民众减少外出。流媒体平台 Netflix 证实，他们的串流量暴增，导致网速变慢，原因就是许多人窝在家看电影。平常不管有没有下厨，有人在这段期间开拓新的兴趣，开始下厨分享厨艺。另外还有国人直接把卡拉 OK 器材搬到阳台举办演唱会。打败这个疫情啊，然后一起出去。这名男子的做法得到邻居的共鸣，纷纷亮起手机的灯光。许多人抱怨好闷，没事做，还夸张地形容自己就像在坐牢一样。本台通过视频访问了心理咨商师江小平，他说大家应该好好规划这两个星期的空档。我们就好好的善待自己，跟自己独处。之前我们从来没有做过的事，可能在这一段时间，我们也让自己做自己喜欢的事，更甚至说，我们很少跟孩子的亲子活动，也可以在这时候给补上了。江小平表示，个人层面方面，长大后的我们被工作压力、家庭或生活捆绑，可能没有什么属于自己的休闲时间。这时候可以尽情完成想做的事，可以是看书、唱唱歌、拨电话和朋友聊聊天叙旧。别小看这些活动，这些生活中的琐碎小事，其实关乎个人的生活本质和品质。综合网络大家提供的意见，在家可以做很多事，可以打扫卫生，就像新年前的大扫除一样，把家里再消毒清洁一遍。可以做运动，健身爱好者依然可以在家做腹地挺身，记得别暴饮暴食。喜欢购物的可以网购，当然这点就要注意自己的钱包咯。爸爸妈妈们可以趁机和孩子联络感情，孩子没上课，父母可以帮他们复习功课。还有 YouTuber 们，这段日子可能也是你们所谓吸粉的日子，请制作影片散播正能量，别低估自己的影响力，你的正能量可以感染许多人。另外马路上的汽车减少了，根据数据国内空气质量也不错。这样子的病毒其实大家都很难防，那我们能够怎么做？其实它也让我们学会了一个功课，它也是我们的老师，那其实它教会我们感恩跟珍惜当下。所以我希望我们各位，我们社会大众每一位呢，其实我们都好好的善待自己，好好的善待我们的家人，更甚至是我们的社会。就让地球休一休息，大家一起充电，期盼病毒赶快离去。记得这一站很重要，疫情不散的话，政府不排除会延长行管令，就让我们好好待在家吧。 NTV7 许文杰采访报道。
政府昨天规定，在行动管制令期间，每户家庭只能有一人出门采购日常用品。而卫生部今天在社交媒体发布一份指南，提醒国人外出之后回到家里应该怎么做。卫生部列出了五个步骤，回到家后第一件事就是摘掉口罩之后放入塑料袋内才丢进垃圾桶，也要避免接触或拥抱家人。第三步骤是到厕所将身上的衣服脱下浸泡在肥皂后清洗，接着用肥皂洗澡，将全身洗干净。完成这些步骤之后，才和家人聚在一起。全球有300万人感染新冠肺炎，死亡人数逼近13000人，同时有10亿人居家禁足。意大利方面情况危急，一天内有近800人死亡。稍后回来告诉您国际疫情。新冠肺炎全球蔓延，目前全球染病人数已经突破了300000大关，死亡人数也逼近13000人。目前各国陆续颁布锁国行动管制或是禁足令。法新社统计估算，单是星期六一天，全球35个国家有将近10亿人被要求留在家中。根据美国霍普斯金大学发布的即时数据，截至大马时间下午5点，全球的感染者已经高达30万7000多人，全球已经有160多个国家和地区沦陷。虽然病例数最多的还是中国，但是欧美国家的疫情急速升温。意大利死亡人数高居全球，而美国的病例数则激增至26000多宗，成为了全球第三严重的国家。西班牙、德国和伊朗病例数也已经突破了20万大关。法国、韩国、瑞士和英国病例数也都在5000到10000多宗之间，是全球疫情10大最严重的国家。全球目前新冠肺炎疫情最严重的意大利，继总死亡人数超越中国之后，当地短短一天再度激增6000多名确诊病患，死亡人数暴增近800人，两个数字都创下了单日新高。意大利总理孔特形容，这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最大的危机。同时他下令全国所有生产活动一律暂停。有专家怀疑意大利的疫情可能早在中国爆发之前就已经传播开来。意大利在21号公布，过去24小时内再有6557人证实感染新冠肺炎，同时高达793人宣告不治。换言之，意大利平均每小时就有33人去世，每2分钟就有1人死亡。这使得意大利的死亡病例攀升到4825宗，累计53578名确诊患者。意大利总理孔特深夜透过脸书直播，带着沉痛的语气表示，这是该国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遭遇的最大危机，并宣布暂时关闭所有生产活动。È una decisione non facile, ma una decisione che ci consente, ci predispone ad affrontare la fase più acuta del contagio. È una decisione che si rende necessaria oggi in particolare.per poter contenere quanto più possibile la diffusione dell'epidemia。意大利每天有数以百计的人死于这波疫情，而他们和其他病患不同的是，病患的意识非常清醒，能够清楚感受到死亡步步逼近。当地一名医生形容，最令人心酸的是，病患孤独地在病房内咽下最后一口气之前，恳求医护人员帮他们向家属告别。意大利的疫情迅速告急，让人措手不及。当地著名医学专家就怀疑，意大利可能早在去年11、12月就出现高度疑似新冠肺炎的不明肺炎，而这种病毒在中国爆发疫情之前就已经在北部地区传播开来。 NTV7 综合报道。美国确诊人数也是不断增加，其中最严重的是纽约州。美国总统特朗普已经宣布纽约州进入重大灾难状态，纽泽西州州长莫菲也紧急跟进，下达封城禁令，要求民众在疫情期间待在家里。另外，非必要商店也将关闭，取消公开集会活动。
美国疫情迅速恶化，然而总统特朗普似乎不愿面对这个问题。当他在记者会上被问到如何面对害怕的美国人时，当场发飙，怒斥记者讨厌、哗众取宠。What do you say to Americans who are watching you right now who are scared?I say that you're a terrible reporter. That's what I say. Go ahead. I think it's a very nasty question, and I think it's a very bad signal that you're putting out to the American people. The American people are looking for answers, and they're looking for hope. And you're doing sensationalism, and the same with NBC and Comcast. I call it Comcast. Let me just tell you for whom you work.特朗普抗议不力已经引发美国舆论对他集体挞伐，也令到原本就和媒体关系不良的特朗普更加孤立无援。另外，美国副总统彭斯的办公室日前传出一名成员确诊新冠肺炎，医疗团队随即为彭斯夫妇检测，而检测结果也迅速出炉，夫妻两人确定为阴性。美国目前已经有七个州实施居家令，包括了加利福尼亚、纽约、新泽西等等，影响全美国1/5人口。截至22号上午，美国确诊人数已经突破了26000人，死亡病例有307宗。英国的疫情同样不见好转，全国确诊病例一夜暴增1035宗，累计确诊人数突破5000大关，死亡病例单日也新增53宗，累计233宗。首都伦敦是疫情最严重的地区。英国政府早前已经下令学校停课，餐馆、公共设施和娱乐场所关闭，大型活动也展延。由于今天适逢英国传统的母亲节，首相约翰逊警告别在这段时间探访亲人，应改用电话沟通。如果不采取行动，英国医疗系统将不胜负荷。疫情升温，大批民众蜂拥到超市抢购物资，商场顿时挤满人。英国当局表示，市场上的食品存货充足。亚洲国家方面，疫情爆发地中国过去一天新增46宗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其中45宗是境外输入病例，另外一宗则是和境外输入有关联的病例，来自广东。至于重疫区湖北，已经连续四天没有新增病例。另外，中国昨天新增6人死亡，其中5人来自湖北。全中国累计超过81000人确诊，3261人死亡，超过72000人康复出院。邻国新加坡方面，为了遏制疫情扩散，明天午夜开始将禁止外国人入境或过境新加坡。过去一天，当地新增47起病例，其中39起从境外输入，有33人是当地居民或长期准证持有者。印尼方面，过去一天新增81例确诊，全国累计450人感染，38人死亡。至于泰国方面，今天激增188宗确诊，是疫情爆发以来病例增加最多的一天，总病例已经逼近了600宗。曼谷今天开始直到4月12号暂时关闭除了超市以外的所有购物中心，餐厅只能提供外带服务，药局则可以开放。泰国亚洲航空和泰国狮子航空也都暂停了国际航班。越南方面同样暂停了所有的国际线航班入境。越南总理阮春福日前下令暂时中断所有海陆空入境越南的交通方式。越南外交部和驻外使馆也告诉海外越南人，如果没有必要就不要回国。至于还待在海外的国人和留学生，政府将安排包机接回。越南目前有94宗确诊病例。新冠肺炎肆虐五大洋七大洲，大多都已经遭殃。非洲疾病控制中心就指出，非洲津巴布韦、马达加斯加等地都已经出现了首宗确诊。截至20号，非洲已经有37个国家出现疫情，埃及、南非和阿尔及利亚这三个国家最为严重。有专家表示，非洲国家许多人连洗手都是奢望，更不用说用肥皂洗手，也无法了解洗手对预防疾病的重要性。志愿者也在约翰内斯堡内人口密度非常高的小镇迪普斯鲁特
派发肥皂，教导民众如何正确洗手，以及洗手对防疫的重要。联合国儿童基金会指出，非洲西部和中部仍有占总人口超过三分之一的民众无法取得干净水源。快速扫描其他与新冠肺炎有关的消息。新冠肺炎疫情全球延烧，病毒起源说法不一，中美双方更因此引发口水战。不过根据美国斯克里普斯研究所和全球其他机构的共同研究，推翻人为制造的阴谋论说法。该研究指出，这一次病毒是世上已知第七种会影响人类的冠状病毒，但是这一次的病毒并非实验室产物或者人为操纵的病毒。该实验室提出了两种假说，其一是新冠病毒在动物宿主身上经过而来之后呢传染给人类，其二则是动物身上有另外一种非致病性的病毒在传染给人类之后演变为今天的新冠病毒。如果能从动物的身上找到相关病毒基因序，才能准确地找到这一次新冠病毒的起源。为了降低新冠肺炎的感染风险，美国不少超市就特别为高风险群保留一个专属的购物时间，让年长者、弱势群体和有健康问题的人在开门后的第一个小时进入采购。超市也准备消毒用品以及消毒过的购物篮子等等，让顾客放心购物。对于超市的专属购物时段，不少民众都称赞有加，认为这也是一个挽救生命的好主意。法国疫情严峻，著名地标巴黎铁塔在当地时间21号晚上特别亮灯，向身处前线和病毒搏斗的医护人员加油打气。从画面中我们可以看到巴黎铁塔的闪亮灯光点亮夜空，相信身处法国任何一处的医护人员在对抗疫情的同时，也能在远方看见这座国际地标，给他们送上精神支持。法国目前有超过14000人被感染，死亡人数更超过500人。西甲皇家马德里球会前主席桑兹先前确诊感染新冠肺炎，但并没有传出康复的消息。他在22号因为新冠肺炎去世，享受76岁。桑兹先前发烧持续长达1个星期，之后确诊染上新冠肺炎，随后并发呼吸衰竭和肾衰竭，最终敌不过死神，与世长辞。桑兹曾经担任皇马总监和主席，带领皇马在90年代写下辉煌一页。2000年皇马在欧冠封王，桑兹任职期间曾经夺得2次冠军。新冠病毒肆虐，世界各地也流传着各种偏方，在埃塞俄比亚就流行吃大蒜、柠檬和生姜，结果导致价格飙涨。稍后回来有相关报道。新冠肺炎引爆不安情绪，网络上也流传许多各种抗病毒的偏方，有的甚至标榜获得世界卫生组织推荐，但其实这些都是没有根据的。在非洲东北国家埃塞俄比亚，当地最近流行吃大蒜、柠檬和生姜，当地人谣传将这些食材泡水喝就可以增强免疫力，也因此市面上大蒜、柠檬和生姜的价格飙涨超过1倍。埃塞俄比亚人说，把大蒜、柠檬和生姜泡水喝就能够增加抵抗力，也能致寒。虽然现在这些材料的价格昂贵，但是他们也不介意。你看看这名男子竟然将大蒜和生姜塞进2个鼻孔。不过这里要提醒您，许多治疗偏方听听就好，不要当真。勤洗手，少出门， stay at home 才能够有效地切断病毒传播链。
这里要为您插播一则最新消息，继今天第九宗新冠肺炎死亡病例之后，我国再添一宗死亡病例，使得累计死亡人数去到十人。同时我国新增123宗确诊病例，累计确诊病患上升到1306人。卫生总监拿多诺西山刚刚召开记者会指出，第十名死者是74岁的本地男子，他在3月13号被送到槟城医院接受治疗，期间需要依赖呼吸辅助器，但是在今天下午4点不敌病魔，宣告不治。这名死者生前曾经到过吉隆坡大城堡清真寺万人集会。另外，诺西山指出，新增的123宗病例当中，74宗和万人集会有关，另外49宗的感染源头还在调查中。同时，目前有46名确诊病患在深切治疗部接受治疗。另外，我国累计139宗痊愈出院的病例。感谢收看这一节的华语新闻，我是林思婷，我是周秀阳，祝愿大家平安健康，我们再会。